大家晚上我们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。这个烟花台风呢，不断的带给我们很多的惊奇哦。现在最后的这个结果还没有结束，但是整个预测上来看的话，都指向会来一个转弯哈。很多人问说为什么？其实跟北方的高压的强弱很有关。之前预期它很强，所以就让它没有办法上来，会直扑台湾了。现在呢？在日本、韩国附近的高压呢，显著的减弱了，所以它转的几率大概在石垣岛附近，宫古岛在这里，石垣岛附近的时候就有机会来一个偏折哈。所以现在预期呢，它直接登陆台湾，中心登陆台湾几率不高，但是它的暴风圈还是可能会接触北台湾，尤其是在宜兰啊、新北市哦，要稍微注意一下。那这个时间点呢，应该是落在礼拜五的晚上到礼拜六哦，暴风圈的主要的影响。所以各位可以看这样的时间点呢，这个烟花台风呢，从礼拜4、礼拜5、礼拜6都是慢慢的影响，所以礼拜4开始风雨会慢慢的在北台湾会显著的增强，然后慢慢的影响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到了礼拜天就到上海去了哈，那个对当地影响会非常大，因为这个台风基本上是一个很有威力的台风，是一个中度台风的等级，往西边走。那它其实呢，跟整个大环境西南季风也是一个里面的一环，所以还好呢，它的这个位置整个偏折不会让这个西南季风正对着台湾，那不然的话就是我们熟知的西南气流了。现在还好会有些西南风，你看的暴风眼还蛮清楚的哈，所以各位可以看得出来，它这几天呢其实走得很慢，现在距离台湾才500多公里。那现在预期呢，它大概会慢慢的，就是有一要偏折的速度会慢一点点。你看到礼拜6还在这个地方，现在在礼拜3哈，所以真的是走得很慢，跟大家以前的习惯不大一样。那接下来呢，后面当台风走了之后，礼拜天到礼拜1会显著的偏西南风，所以南部呢，中南部会有一些雨势，一直要到下礼拜2、3才会慢慢缓和。但是这个西南季风的态势呢，可能会维持一阵子哦，请大家注意。那后续呢，还是有一些扰动有可能会发展的，我们就静观其变，一个一个来哈。有时候太超前的这个预测，它的不确定性就很高，我们就一个一个面对来看。所以今天来说的话，晚上开始还是有间接性的阵雨会发生，就是台风外围的水汽配合上地形，明天的阵雨的机会会更多，也更密集一点点，然后一直持续到礼拜5哈。那礼拜5的晚上哈，这个暴风圈下半天开始就可以暴风圈开始碰触了哈。那有的预测是比较近，有的预测是比较远，所以这样的一个环流呢，当然对我们台湾的北部雨量是会比较大的。所以各位可以看，如果按照这种情境，大概是中部以北的山区会有明显的这个降雨。礼拜4、礼拜5都有。那礼拜6呢，其实外围环流，礼拜5下半天的外围环流会开始多一点点，所以礼拜6也一样哈。那礼拜6的晚上到礼拜天就会慢慢的减少的哈，所以整个环境不一样哈，请大家看紧这个节奏。所以这几天呢，大致上呢，这个4、5、6这3天，这个温度会比较低，因为台风的原因，各地都是一样哈，都是显著的会下雨，请大家注意这样的一个变化哈。这个雨有时候会有那种骤雨，一下子很大的感觉，所以今天晚上呢，各地都有下雨的这个机会。明天白天呢也是一样哈，大概各地都有下雨的机会。当然你越往北是越多的，温度都显著的下滑了。我们给大家建议哦，台风到石垣岛西北边会来一个转弯，转西北的机会会增高很多。那暂不直接中心登陆我只能用暂，因为这种事情预报这种事情就是预报。现在台风怎么走是现在，所以这两个是不一样的意涵所以没有人可以决定，只有老天可以决定怎么走，所以我们要很戒慎虔诚的来面对。暴风圈呢还是会可能碰触北台湾，所以请大家戒慎虔诚的来面对，做好该有的准备。周5、周6北部风雨最强请大家多留意了，尤其是周5的晚上开始越晚越大，一直到周6的白天，所以建议大家在北部的朋友该有的活动可能要暂停一下了。